等一下，阿虎。竹林进水神，三颗槟榔。竹筏下水仪式，部落嘎吉蛋特别献祭祈福。部落耆老跟东河国小老幼共协制作的传统竹筏正式下水，并让小朋友坐上竹筏亲身体验。学校本身是一个乐龄学习的中心，社区里面又有一个文件站，我们又执行海洋运动的计划，所以当初我们在思考这样子的议题的时候，就结合这三个我们具备的一些元素，那再加上我们有阿美族籍的老师，希望把传统把它文化 给延续下来，利用这些老人家部落的耆老，趁他们都还在的时候，带着孩子来共学。为了让学童学习传承部落传统文化智慧，东河国小这学期特别办理老幼共学课程，结合学校乐龄学习中心跟部落文件站，学童在耆老师长带领下共同制作一艘传统竹筏，23号特别举行下水仪式。有点恐惧。为什么？因为船会晃来晃去的。那你们有参与坐船的过程吗？有。感觉有什么心得？就是觉得坐船很好玩，可以有很多的收获。做这个东西会比你自己想象中的还要难，例如说削竹子的皮，然后挖洞，然后填补虫咬的洞。这艘竹筏采用天然竹子、黄藤、木材等，花了3个多月完成。是有耆老带着小朋友们上山采集、削竹皮、捆绑、乘船。我那阿欧喊我飞到那一喊，飞到那一喊啊那一喏，我买的灯哎，要去自家要飞到那，不然可拉真的啦，买了个米可拉，带了那你烦恼，把人饿了，我这个地方这个买的灯哎，还得来个比上海那买的灯哎多，到米那。部落嘎吉蛋表示，过去部落族人多数都曾制作传统竹筏，一到非雨季节时就会出海贴补家庭所需。随着时代变迁，传统竹筏在部落难以见到，制作技术也逐渐流失。嘎吉蛋恳切希望这样的传统文化智慧能被记录传承下去。在那个最前面。原视新闻法务了台东东河采访报道。